的很臭啊，这边都闻得到。我是豆豆羊，我今天又来到嘉义，但是第二天了，我今天呢也一样是要吃嘉义在地的推荐的美食。那我们下去吃美食哦 ，Go Go！ 你有吃过其他地区的凉面吗？没有，我只吃嘉义的，只吃嘉义的。啊，别个地方的凉面就没有嘉义了。我刚刚就跟他说，好怀念嘉义的凉面哦。哎，吃面会这样吗？我转一转。对对对。冰冰凉凉的，果然是凉面。对，不要瞎掰好吗？加一点那宽面，宽面比较好去沾酱汁，哦，比较吸附得住。果然是嘉义人，我觉得它的麻酱味道比较重，但是来这边其实要吃它的卤面，对吧？这样子40块，其实还没有算多。然后它有酱，蒜头好多哦，这个。鱼的鲜味，它的这个肉调味的很重，不喜欢。八楼蒜头，很像阳春面。有多鲜的阳春面吗？对，加一根都会加蒜头。真的、啊？很多都会加。哇，好棒哦！它的这个根就是勾芡不会勾得很重，哎。所以我才说吃起来很像阳春面，粉肠超酷的哦，加了很实用的红曲粉，里面是那个猪肉，有瘦肉有肥肉，在屏东吃到的粉肠是那种甜粉色，他们家的红曲会比较健康，吃不上红曲的味道，就是一般的粉肠味道很强，有点 QQ 的胶状物吗？对，胶状物，那个透明体，透明的吗？好期待下一家你要到底吃什么，你们要想吃什么类型的吗？好吃的都可以，好吃都可以。这个我是加蒜头，一块一块的蒜头。你真的很爱蒜头。我超爱。这个是什么啊？红茶。红茶吗？古早味红茶。它的杯子都是这种钢杯，当兵会用的吧？那是以前打仗才用的。其实有两家，但是他推荐我来这一家。推荐的小菜比较多。哦、这家比较臭，真的很臭哎！我们刚才停摩托车的时候就闻到那个臭，啊，对面都闻得到，真的。而且我刚刚吃进去，好臭，吃过最好吃的臭豆腐在那个花莲玉里，超好吃。我们有点猪肝跟猪皮，就很便宜，才20块。猪肝通常都很贵，很难看到20块。因为我要这个，蒜头很多的，这是姜的。嗯，它上面有蒜头。哦，有蒜头。嗯，那猪肝没有这样很干，我发现猪肝不能用烤的，它就是它表面焦掉，对啊，然后整个变猪肝，真的是干。猪皮真的好吃吗？你再吃吃看呢、啊。好可怕、啊！它没有毛，有些有时候你吃猪脚的时候，你还看到那个毛在对毛上面，你就。真的，这个胶质加风脆脆的，因为我们现在就会流失嘛，对不对？吃完我这个感觉提升的感觉，这边好像都是真的很在地来吃的，而且它小菜超便宜 ，CP 值超高。看两豆花 ，Google 评论上很多人说一定要点这个，有淡淡的黄豆香，这个太奶会很甜，它不会甜哎。它味道很重，但我觉得它的味道是分开的，你会先吃到蛋卷甜味，对，然后再吃到豆花，对，有一点点太奶的味道。我觉得主要甜味好像是那个蛋卷，嘉义好像是加豆浆的豆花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啊，跟别的县市不太一样。像我在屏东吃都加糖水，我喝它的豆浆看看，很浓哎。看它菜单上，其实豆浆可以选有糖、无糖跟热的。你的眼神透露出要让我讲些什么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可以单买豆浆，你豆浆比我的太奶好吃。但我觉得它特色就是豆花上加那个蛋卷酥，因为网络上有流传嘉义人都是会逆向骑车啊，因为我刚刚在路上真的看到蛮多的。都市传说，都市传说，我今天验证了。
消失的密室。噔噔噔噔，另外一个本色，好大，好赞，好喜欢呢、哦。今天带你们做这个，爽不爽？耶！饭店出来就是文化路，然后这边就是很多吃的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去逛街了，耶、yeah! ！我们的饭店地点就是这么的好。一家扎的，特别期待他们家的早餐。他们早餐可以媲美说是五星级自助早餐。那他的早餐呢，就是在大厅的旁边。好像菜色太多吧，鱼烧鳗鱼，一早就有这种日式料理出现。来到这边，它好像很特别，就是它一定会那个鸡肉饭，让你感受到你有来到嘉义的感觉。嗯，好吃。这间饭店它其实 CP 值还蛮高的，因为它走出去就可以逛夜市了。哎，回到我们的房间，然后就那个合适有没有？我们就买东西，然后在里面吃，然后就是跟家人这样聊聊天，哦，好快乐，好开心哦！就觉得这里真的非常适合家庭来旅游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还想看我做什么样的影片呢？记得底下留言跟我说喽，记得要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喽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你们看，这里有咖啡可以喝，我当然还要再喝咖啡呢。我已经喝三杯了。